几年之后，你发现你回头再念那些台词的时候，你发现我敢了。那个台词是：看什么看？你长鸡眼呐！刘亮眼反串诠释自己笔下的寡妇角色曹七巧，瞠目很美，引来丝丝入扣。就是这样给他搞下去，他会瞪着你看一会儿，然后你再对他微笑，然后说：“先生，我们的心系。”冲突也是沟通。刘亮眼把男女二分为白痴和花痴，在分裂共生中看到渴望。小白鹅，小白鹅，我是一只小刺猬吧？与作家严爱玲合作是新尝试，透过女作家回溯过往，自我对话。我们把它设定成60岁，她让她的20岁的记忆跟40岁的记忆相互对话。你不是立志要做一个作家吗？依你的想象力跟编故事的习惯，你应该可以好好地发挥一番。写作编导及文艺创作于一身，不愿被世俗框架的刘亮眼却还察觉自我的限缩，真的可以很有勇气地说，我不要现实，我要梦幻。说自己超现实，但在作品当中扮寡妇、妖精、慰安妇、文革女知青，赤裸裸面对的也是现实，就在拉扯批判中建构世界。好，所以连着8月、9月2部新作品，我们刚刚听了故事案精彩，韩秀过堂一拜，就故事很精彩，真想再听一遍啊！神梦太假来看戏。穿越不同女性角色，重新思考。刘亮眼喜欢每隔一段时间重新的推翻自己，他觉得这不必然是浊世今非，而是探索、反省、再进步。故事案情菜，喊上高堂一拜。故事案情菜，喊上高堂一拜。